大家好，再说一下前天《华盛顿邮报》的那个爆料，就是国会山之乱前后，米利还有佩洛西之间的一番操作，以及啊，米利打给了我们的李作成参谋长的那两通电话啊，这个事情啊，在美国发酵的是非常大的，目前的焦点就集中在米利到底有没有给李作成参谋长打那两通电话啊，美国舆论的焦点已经放到这里了。至于佩洛西收回核按钮啊，对吧？国会山之乱前后发生了什么呀？啊，美国的民众啊，目前不是很关注，因为这个事情其实已经炒作了很多轮了嘛，大家也都知道了啊。红脖子呢，自然就是认为这是叛国罪，这是叛国行为，对吧？你怎么能通共呢？啊，中美之间是有军方高层热线的，就是中美防长热线，但是啊，这个防长热线双方要通电话之前，一定是五角大楼批准的，而且你要谈什么东西啊，一定是给你一个框架的，你不能随便谈的，会给你一个谈的框架的。即便你是美军的最高领导人，你自己也决定不了这些东西，更何况实际上美军的最高领导人那是川普啊，对吧？川普是三军统帅呀。这个米利你怎么还能让这个 CIA 的局长监视着川普啊？监视川普的一举一动，对吧？川普的举动啊，你甚至可能提前通知解放军的高官。如果这个事情坐实了，那一定是叛国罪的。所以米利否认了这个事情。川普也接受了采访啊，川普否认了，对吧？国会山之乱前后发生的这个事情，但是啊，川普认为米利一定是叛国的，要给米利以叛国罪。那么拜登也发言了啊，拜登啊说他相信米利是尊重宪法的。相信米利是维护宪法的，那拜登这个话呀是维护了米利，但是说的又不具体。那什么叫尊重宪法？什么叫维护宪法呀？如果米利到时候真的翻了车了呀，拜登啊其实还是有很大的回旋余地的。所以拜登啊说的反而是比较的宽泛啊，说的不是很具体。那我看了一下国内的一些军事的大 V 啊，还有一些智库的文章啊，基本上是否定了米利给我们的李参谋长打的这两通电话。主要的原因呢，就是它不符合流程，而且认为啊，这是进一步的渲染中国威胁论，对吧？美国内部啊，进一步的渲染美军的高层通共了，把美国的军事情报都出卖给中共了。看起来呀，你觉得中共是很强大，其实呢，是进一步的制造中国威胁，进一步的呀，把美国的内部危机外部化，内部危机呀，转移给中国来。那么第三个呢，就是这个事情不管它是不是真实，影响已经出现了，舆论呢也造成了，而且这个影响不仅是美国内部的，而且是全世界的。我读一下知乎上一个叫猛虎精的写的一篇文章啊，很短啊，应该说是一个回答。他说，其实这是一件很负面的事情，这个爆料我们先不管它的真实性，因为现在这个料已经被全世界所知晓了，真实与否，它的影响力也已经产生了。在这个爆料中，核心是美国军队高层仍然有着头脑十分清醒的人，可以灵活变通，看到问题不对，可以采取反常规的手段来应付。我们不管这样做是否违反美国的规定，或者违反美国的法律，甚至可以不管这件事情是否是真实存在的，其后果必然是这类人会在舆论压力下被清理掉，或是下一任总统再考虑任命军装领导的时候会考虑这方面的舆论压力的，这种直接的结果就是以后美军的高层当中，头脑清醒的人可能会越来越少。本来中美两军两国就已经基本上没有任何的互信的情况下，这样发生意外冲突的可能性是会陡然而生的。所以怎么看这起爆料事件对中美两国的和平稳定都是一个负面的消息。即便最后经过调查，米利其实没有违反规则，或者他根本没有如报道中那样联系过中方，但爆料的舆论的影响力已经铸成了，完全不影响我上面的结论。而且说实在的，站在中方的角度，对这种负面的影响，其实也没有太多的办法。就算加大力度扩军扩核，你也只是加强了你的军事威慑，对这种火源风险的消除也没有任何的帮助。所以这件事情啊，怎么看呀，都不是一件积极的事情。他依旧是在美国内部进一步的传达、煽动、制造所谓的中国威胁，啊，制造，对吧？进一步的分裂啊，
进一步呢加大对抗中国，事后呢也必然会造成这方面的影响的啊。我简单的说一下啊，对吧？我也看了国内的智库的一些东西啊，就这个事情啊，我觉得和他这篇回答差不多啊，就是不管他是不是真的，或者米粒到底违没违法，不重要，重要的是舆论已经形成了，对吧？在美国的声势已经造起来了，啊，那这个舆论会走向哪里呢？制造这个舆论的背后的集团要产生什么样的目的呢？他们到底是要干什么呢？这是最重要的，对吧？这个事情已经铺天盖地了呀，到底是不是真实存在的，其实已经意义不大了，也没有必要去探究它，而是要探究的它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制造这个舆论的集团的目的是什么？它的目的是否会达到？包括呀，对中国产生什么影响？首先呢，这个新闻呢，这个舆论呢，在美国影响很大，Reddit 呀、库热上啊，对吧？Twitter 我都看了一下啊。首先有一点共识，如果是这个事儿是真的，即便是民主党的支持者也认为这是叛国罪。为什么呢？对吧？即便是民主党的支持者啊，认为啊，不管川普、拜登、民主党、共和党你如何斗，这是美国内部的事情。美国内部的斗争，你不可能是勾引外部的，你不可能去勾引美国最大的这个竞争对手或者最大的敌国的，你这叫干什么呢？这一定是叛国的，对吧？那么问题就来了啊，如果呀，米利这个叛国的事情要被坐实的话，一定会带来美军内部的清洗的。这一定不是米利一个人的，用我们熟悉的一句话，就是五角大楼内一定要清理米利余毒的，对吧？这个余毒还很大啊，这个不是米利一个人的事情的，对不对？如果米利啊这个成为叛国罪了啊，清理的一定是一帮的，这帮人呢，你可以称为理性派、务实派啊，或者不想打仗派，或者亲华派。那我姑且用亲华派这个词吧。当然，清华派我打个双引号啊，这一定是一个派别的事情。即便最终米利没有被整为叛国罪，但是舆论这么大，声势浩大之下，五角大楼也会做出一定的让步，对吧？甚至说呀，会解雇部分的这个清华派，那么让部分的强硬派充实到关键的位置当中，才能平息一下美国的民众，尤其是美国的这些啊，红脖子们、鹰派民众的怒火，而且呢，这个事情啊，进一步的放大，会，让美国对中国无感的，或者是一些中间派的，啊，激起对中国的仇恨啊。事实上，这个仇恨目前已经很大了，但是它还会进一步的激起，对吧？那么这是主要的解读啊，就是对我方的影响啊，对我方的影响就是进一步激起美国民间的仇华情绪。反华情绪、反中情绪、反共情绪，同时不管米利会不会被判过罪，但是这个压力这么大的情况下，五角大楼会进一步的走鹰的，鹰派人士会进一步的占据关键的位置的。那么剩下的呢，即便是亲华派啊，为了保住自己的位置，为了避免被牵连，也一定会走鹰的。那么中美之间呀，对吧，会进一步的加剧的对抗的。那么第二方面呢，就是。对吧？其实美国内部啊，有一些这个你可以说是亲华派或者知华派啊，其实也包括拜登的，一直呢是想在中美之间啊保持一个和平的基础上的竞争，就是要有竞争也要有合作，但是这种既竞争又合作呢，让很多鹰派是接受不了的，在他们眼里是一定只有竞争的，这些鹰派呀，其实我们看知乎上的独轮运，还有这些川粉啊，不是知乎啊。对吧？油管上啊，推特上啊，我们就能看出来，这些人所主张的就是美国还是很强大的啊，美国要动用它全部的国力，对吧？和中共一举梭哈的。我们看这些划船粉呢，很多都是这个想法有一些划船粉可以跳出来讲啊，我不支持这个，我只是支持川普的反移民政策，这不重要，重要的是川普的政策就包括这些东西。我们可以看到大量的划船粉都包括这些东西，对吧？那这也就是说呀，美国内部的这些划船粉思想的人啊，对吧？包括美国的白人啊等等，很多这类思想的人，是想尽快的对华采取更加极端的手段的。那么，以米利为代表的这些知华派、友华派、亲华派或者理性派，是在严重的阻碍他们的。他们很躁动，他们很焦急。第三个，虽然拜登赢得了大选。
但是他和川普的选票差距是非常微弱的呀。虽然选举人票拜登领先了，但是拜登实际上领先的就是几个摇摆州，这几个摇摆州领先的就那1万票、2万票，双方的差距是非常小的，几乎上是接近的，一半一半的五五波的。那么川普也好，川普的这些川粉也好，是不甘心失败的啊，他们认为选票造假或者很多的理由，不管什么理由，就证明他们是不甘心失败。那这个人是很多的，占美国几乎一半的投票人口的，对吧？那不仅是总统投票，他们会投出很多参议员的，投出很多众议员的，也就是在国会里，在五角大楼里，他们是有很多的代言人的，而这些代言人为了下一次选举，肯定不会背叛他们的。那这一些人呢，几乎上啊和已经夺得大位的这个拜登啊是五五坡的，是五五坡的。而且我们知道啊，不管在政治生态还是社会生态当中，极端派越极端越容易占据话语权，越容易占据道德的制高地，尤其是在整体的社会氛围已经趋于极端的时候，那么是一定是这个样子。那么选举制呢，又会放大这种极端啊。如果呀，执政的对吧，这个精英也好，或者什么也好，他其实是无法抵御这种极端思想的持续的聚拢，尤其是在互联网、在自媒体时代之下。更加剧了这种极端，对吧？加剧了这种反复的呼吁呢。那好了，这个视频啊，大体就说完了。这个事情的影响啊，首先是全球性的，但是啊，归根结底还是美国内部的。其实，对吧？在美国内部来看，归根结底还是美国内部的政治斗争。这一次选举是前所未有的。你看，美国之前这个总统选失败了，那就失败了呗，对吧？你之前克里啊，不是克里戈尔，对吧？和小布什都选举过呀，那票数差的也很小，那失败的就失败了吧，失败了那就消停了，消停了。川普失败了不甘于失败，川普背后的红脖子不甘于失败，川普的支持者不甘于失败，对吧？即便推特禁言了川普，川普依旧上蹿下跳的，那证明对吧？在美国有接近一半的投票人口，川普的这帮粉丝那都是死忠粉，非常铁，他们也是不甘于失败的。即便美国大选刚刚过去，就在布局下一次大选了。就要2024夺回政权了，但是他们也是等不到2024的。再加上和中国的这些竞争，再加上美国接下来的，对吧？你譬如10月份美债怎么还呢？都放大了焦虑的，在这种焦虑之下呀，一定会内部矛盾外部化的，对不对？在国内抓汉奸的，在国内抓汉奸的，然后鹰派上台的。其实你看日本当年226兵变怎么回事啊？当时这个政友会，对吧？啊，当然伊藤博文是被安重根干掉的嘛，但是伊藤博文也政友会的吧？日本这些老政客，理性的老政客，对不对？他们认为不要全面清华啊，范围局限在东北这一圈就可以了，那么那就被少壮派给干掉了呀。认为这些人，对吧？软弱无能啊，甚至认为这些人啊，对吧？有华啊，为什么对吧？所以要全面的，全面清华，差不多的，很多事儿差不多的。对吧？那么当时日本呢，其实226兵变产生的，日本也爆发了经济危机啊。但是西方世界的经济危机也波及到日本了，日本内部经济也出现问题了，内部经济出现问题了，对吧？他依旧认为他很强大，那这个时候呢，就会产生这种纳粹的极端的，对吧？向外干的这种思想啊。那这个时候呢，所有的这个理性派、客观派主张啊要和平。或者主张，或者说啊，解放军的实力很强大的这种人，一定会给你定义成美奸的，对不对？那在全面的定义美奸的时候吧，就需要一场巨大的舆论的风向，我认为这就是一场巨大的舆论的风向。剩下的呀，就看这个拜登，或者说美国的这些理性派、务实派吧，会不会迅速的转向民粹？会不会迅速的转向民粹？啊，如果不转向民粹是很难的，说实话是很难的。如果转向民粹的话呀，对吧？也许他们灭亡的更快，但是短时间来说呢，对我们的压力也是很大的啊，很大的，对吧？好了，这个视频就录完了。总之啊，这个事情不管是真的假的，归根结底啊，是美国内部的鹰派在清理理性派，清理亲华派。同时啊，进一步制造威胁论，中国威胁论，进一步扩大中国的威胁。
对我们来说呀，那也很简单嘛，对吧？括合啊，造舰，对吧？时刻警惕着。